大家好，欢迎回到胖虎体育。今天给大家带来这场比赛呢，是中国女篮对阵的是法国女篮。咱们看一下中国女篮场上的阵容。首先我们看到的是李梦这个大体格子是非常的显眼李梦、李月如、杨丽维，这也是呢2022年这个女篮亚洲杯预选赛的这个决赛中国对阵的是法国谁胜利呢，谁将会决赛出现。中国女篮在这个一开场便出动了全主力阵容。咱们现在来看一下，因为这个李梦、李月如最强后卫杨丽维还有黄思静。好，现在是中国队首先拿下2分一定要保持着一个记录保持着这一个进攻的节奏。这个球呢怎么说呢，法国队可真的是世界排名第5，东京奥运会排名前第3的存在，是非常强悍的一支女篮队伍。而中国女篮对上这一个法国女篮也是势均力敌，谁将抢占先机，谁就会在后续的比赛当中占据一定的优势。咱们现在看到法国队呢，这个白色队服刚才也是一球直接是打到了2-2战平因为这个中国队打出了界外，球权给到了法国队，中国队抢断。好的，杨丽维突破篮下，准备上篮，转身上篮，漂亮杨丽维真的是很帅2-4，法国队发动进攻，打到脚了，漂亮，又是杨丽维在无人防守的情况下成功拿下一球，2-6，太帅气了所以说要注意找寻机会。杨丽维的速度和这个反应能力是非常强悍的。法国队投3分了没有这个就是法国队的威廉姆斯。刚才这个3分球进了法国队的主力球员威廉姆斯也是一位进入 WNBA 的角色，非常的强悍。而法国队本身想要夺冠就必须是依靠威廉姆斯为中心的配合目前呢，中国女篮的主教练是郑薇这个接替了许利民的班好，在这样一个情况下呢，是5-6这样判了啥呀？判的是法国队的犯规法国队犯规1次了好，漂亮，我的天，底角3分黄思静的底角3分球直接5-9，中国队领先4分可以看到中国女篮全员的这个手感和这个节奏非常的不错一上来就比较适应越打越强悍。好，法国队没有这个球，上去了还是一个篮下的一个投篮，直接拿到2分，7-9。好，目前的球权呢还是给到了中国女篮。怎么说呢？法国队的这支队伍呢，是大部分是白人球员，并且颜值还非常的高所以说很多球迷也不光是看球也是看人首先呢，中国女篮的这个阵容颜值方面呢肯定是有一定的这个审美观念，审美不一样。好，法国队的3分球没有命中抢篮板球出现犯规直接把李梦给撞倒了像李梦这样体格子还能撞倒，可见法国队也是挺强势的，挺强悍的有时候说李梦这个身材，如果说是打这个身体对抗的话，还是能够跟一些欧美球员刚一刚的但是像其他人就不大行了，像李媛，像黄思静这都是技术流的选手我就是来给你投个球移动速度快。法国队这个球没有中国队抢篮板球，继续发动进攻目前的这个中锋是李月如，漂亮，又是3分这真的是黄思静、李梦、王子雨连续的3分，可以说是打懵了法国队，7-17开始领先2位数的比分
好，法国队也投3分了，没有啊，再次没有。中国队抢到篮板啊，卡位非常重要啊。好，黄思静再传到篮下，李月如转身上篮，哎，漂亮啊，真的是很刚硬这个球，7比19，直接领先12分，太帅气了。并且法国队有2次的犯规，而中国队1次犯规都没有。啊，现在来到中国队的篮下，法国队还是想投3分，啊，时机不成熟，直接突破篮下，但是出现了被抢断。哎，这个球还是抢救回来，给到了中国女篮。中国女篮再次发动进攻。好，5号王思雨拿到球权组织进攻。啊，王思雨啊传球，终于传球黄思静。哎呀，这个球呢吹了是黄思静的进攻犯规。啊，看来是这个动作幅度有点大，拿这个肩膀头撞到了法国队的队员。好，法国队啊转而发动进攻。哎呀，王思雨又是王思雨，太帅了！王思雨抢断，但是到了篮下还是被对手给撞倒了啊。所以说王思雨吧还是有点瘦，有点矮啊，跟这个身体对抗上来说的话，撞不过对手。好，杨利维转身上篮啊，这个3步上篮啊，杨利维的速度快啊，非常注意这个把控时机。哇，法国队也是频频进球，现在双方是你来我往，12比21，中国队呢现在是领先9分。这个球我们看看没有算哈，啊，法国队已经犯规4次了。给到了杨利维的罚球，漂亮，第一罚完美命中。其实这个时候的韩旭呢，已经进入了 WNBA， 也是在这个纽约自由人，而法国队的主力球员威廉姆斯也是在这个纽约自由人队，所以说他跟中国队的韩旭啊，跟中国女篮的好姐妹们韩旭啊，在同一支战队效力的话。还是有一定的这个情怀的，但是呢，在战场上毕竟是竞技体育，双方呢打的是你来我往。法国队的战术策略呢，那就是以威廉姆斯为中心啊，一切把这个球得分啊都给到威廉姆斯啊。那我们中国队的话，还是要根据这样的一个情况打出自己的一个特色。好，现在是来到篮下一个1对1的防人啊，一个这个防守还是很可以的。好，还是给到杨利维再次组织进攻，传球李梦再传底角上篮，这个3分没有，哎呦，这个3分有点可惜。回来，好，法国队再次命中一球，14比23，还是9分的分差。哎，给到底角，杨利维再投3分，这个3分还是没有。啊，这个就有点可惜了。其实好的机会呢就是这样啊，因为这个杨利维的3分可能是不太稳定。哎，防守啊，犯规了啊，这是吹的张如的犯规，还有小钢炮武彤彤啊，中国队的替补也逐渐的上场了啊，法国队的罚球，好，法国队罚球命中。追到了15分吧，15分比23啊。第一节的比赛距离结束呢，还有这个2分11秒的时间。法国队2罚全中，16比23啊，还是落后7分的分差。好，中国队再次发动进攻，还是杨利维打头阵。好，杨利维传球，传球李月如再传黄思静传到篮下，武彤彤转身上篮，漂亮，又是2分。并且呢，这个打了个2+1，上篮得分。王思雨，王思雨还是再次上来了，感觉到法国队的这个球员岁数不大，跟一个青少年一样。哎，张如的罚球，哎，第一罚没有，哎，这就罚1个球没有，然后错失了这个进球的机会了啊！16比25，还是中国队领先9分。王思雨造成了打手犯规，
好，现在轮到王思雨的发球啊，王思雨发球呢还是比较的稳健。好，我们期待看一下王思雨第一发，漂亮啊，非常完美的一个命中。来看王思雨第二个发球情况，漂亮，两发全中啊，这样的话是16-27，中国队领先11分。哇，法国队的这一波进攻确实是很猛烈，但是呢，到了最后一步上篮没有成功。好，中国队已经来到了这个3分线外，哇，3分球，漂亮漂亮漂亮，真是太帅了！黄思静已经连续投了几记3分球了，投了2记3分球了。开场，黄思静在这本场比赛当中应该会有非常不错的表现。哎呦，法国队传球失误。这个没法说，怪不了别人。有韩旭上场了，刘月如下去休息一会儿。中国队两大中锋啊，韩旭、王思雨，那这样那个在纽约自由人的两个好队友变成了场上对决的两人啊，威廉姆斯对上了韩旭。好的，王思雨再次得分啊，这样是16-32，中国队领先16分了。啊，比赛距第一节的结束呢还有30来秒钟。好，比赛继续。咦，威廉可以看到法国队整体的球员呢已经打得很着急了，因为法国队在世界上是真的是名列前茅啊，世界综合排名呢排在第5，而上一届的东京奥运会呢，法国女篮排名第3，拿到了铜牌。所以说，咱们看一下，还是看一下，法国队会不会在后面的几节比赛当中啊，这个绝地反击。不过在第一节啊，中国女篮确实是摁着他们打啊，摁在地上狠狠摩擦。果然，法国队开始正式。好，第一节结束，法国队3分球结束，19-32，